家感动，啊，唔知大家用这个有啥物是疑问，啊，有啥物问题，我照我所知呢，来教，大家各位用心呢来交流一下，大家来交换一下心，交换一下心。这是上帝府啦，这是这石厂石工厂，你顶个爱刷工业府啊，恁家要这石厂石工厂。你讲做一下咯，这你若石工厂，这危险性，这个环境问题，恁拢爱管理落啊。但是咱做乡亲吼，这个问题吼，可能在听麻烦咱主持人来解答一下吼，这超出我，也在回答的范围吼，安对。好，咱感谢哦，咱感谢迄个卓教授哦，伊个专业哦，甲大家人报告，嘛有大家人在进一步去了解太阳能啦吼。我们做来时阵，拄啊开始的时阵，我都甲大家讲。因为这是地建材，你甲看伫日本是安怎规厝顶拢装成太阳能发电，这个物件如果若有危险就对啦。日本是比台湾较进步，愈进步的国家是安怎伊装的物件愈多啦。当然的时阵，但代表伊提出一寡问题，咱拢爱防范的啦。这是拢做的一个问题啦。尤其伫水灾来了。咱的产业要做一个真大的改变，即嘛做一个呛输啦。如果中央若无通过这个节能减碳哦，替代能源化嘛，无可能去做这样物件啦。甚至的时阵，伫屏东县又搁是甲要全台湾发电上好的所在，它有厂商要落来到遮啦。无咱伊伫的时阵哦，就是含工业含。尖端科技能结缘了，你这个所在，咱当年的时阵，未来给咱拍个好大家看，这就是咱阿波罗哦，诶，执行长，阿波罗的执行长